3层楼，近4000平米。如何同时满足40个空间不同的温度需求？这是我从未遇过的挑战。之前节目说，为了更好的拍摄制作，我们租了栋3层小楼，搞了专业的改车空间、赛道模拟区，以及近10个拍摄空间等等。但没想到，装修最大的挑战不是改造，而是空调。没错，空调。过去人少，空间小，几台挂机、柜机足以满足。现在人多，房间多，不同功能区温差好几度。如果每个房间装一堆空调，管线会埋得乱七八糟，能效还没法统一管理。为此，我疯狂看资料，看了好几种方案，越看越懵。直到有朋友说用 VRF 就完事了，一个我闻所未闻、一种电商平台搜都搜不到的空调系统。什么是 VRF？ 和普通空调有什么不同？用起来会不会很贵？作为汽车 UP 主，空调对我也是新鲜领域。趁那阵装修，我好好研究了一下，觉得不如做期节目分享给大家。话不多说，开始吧。VRF 全称变冷媒流量空调系统，猛一听高大上。如果你去过楼顶，俯瞰过大楼，这种场面一定不陌生。VRF 其实就是中央空调的一种，一个室外机连多个室内机，又叫多联机。多用在酒店、商场、医院等大型建筑，不像家里空调，一个室外机只接一个室内机。想象一下，如果用1对1的家用空调，我新租的小楼外立面大概率会挂成这样，实在难看。不过，无论哪种空调，制冷或制热本质都一样，只搬运热量，不制造冷热，核心就是冷媒。什么意思？分体机或多联机硬件的主要组成部分就是压缩机、室外冷凝器、膨胀阀和室内蒸发器等，由管道相连。管道里充满冷媒，又叫制冷剂。过去常用氟利昂，现在多用更环保、高效的化合物，极低温就能气化、液化，是搬运热量的关键。跟着它就能理解制冷的机制。运行时，低温低压的气态冷媒先由压缩机压成高压、高温的气体流向室外，热量总从高温处向低温处传递。远高于室外温度的冷媒流经室外冷凝器的冷凝管时，会不断放热，风扇一吹，加速放热，这也是室外机热风的来源。此时冷媒放热液化，变成高压中温的液体，然后流经膨胀阀，压力骤降，温度骤降，变成低压低温的混合态，进入室内。低温的冷媒游走室内机管道，不断吸走室内热量，空气温度降低，室内机风扇猛吹，就是我们吹到的冷风。接着冷媒吸热蒸发，又变回低温低压气体，最终回到压缩机继续循环。室内室外冷媒气液变化就能转移热量，电控结合传感器采集的温度、风速等信息，控制压缩机和膨胀阀，决定冷媒流量，就能调温。如果到这里讲的还算清楚，那一起想象一下，把这个结构扩展成2个、3个，每个都加上分支控制器和额外的管道，再把它们都连向一个外机，这就是多联机。原理不变，制冷时电控根据不同房间的温度需求，控制各分支冷媒的量，就能同时调节不同房间的温度，精准控温。冷媒集中收集，循环往复。制热也一样，只是链路反过来，高温高压的冷媒先打向室内，散完热再集中回收，每个分支可独立调节，甚至能精准到上下0.5度。对空间多、需求杂的大型空间 ，VRF 确实是更好的选择。不过我觉得最神奇的是有一种可以热回收的多联机，同时供冷又供热。比如这2个房间想凉快，这个房间想暖和，压缩机就可以把高温高压的冷媒同时打向室外和需要制热的房间。各自散完热，再流入需要制冷的房间吸热。如果需要制冷的房间和需要制热的房间需求相等，室外机甚至不需启动，压缩机直接把高温冷媒先打进需要制热的房间散热，散完热再流向需要制冷的房间吸收热量，不断循环。等于之前室外散热，现在室内散热，原理不变，热量在封闭系统里转移。当然了，我们在深圳不太有这种需求。咨询了设计院老师，一般园区也没这种需求。如果你搞了个楼，有需要可以试试。这么讲可能不复杂，但真实系统中 ，VRF 有大量类似风扇速度、压缩机转速、阀门口径、温度等数据需要决策。相比家用空调，还需要大量精妙零部件以及更复杂的电控技术和后期协调与运维能力。所以市面上真正能做 VRF 的厂商并不多。说到这，你可能也发现了。多联机的关键就是室外机，
其他无非就是管道和安装。室外机就像肺和心脏，压缩机控制冷媒循环进出，不断相变，完成循环；也像大脑，电控系统实时收集温度数据，监控不同室内单元的负荷，分配或回收冷媒，调节温度。室外机好坏直接影响制冷效果。这也是为什么多联机品牌的页面都只放一个大柜子。所以只要我挑个参数好的室外机，其他都好说。但事情没这么简单。研究的时候我发现，人怕热，室外机更怕热。刚刚说，无论哪种空调，本质都一样，只搬运热量，不制造冷热。如果室外机冷凝器与环境的温差太小，会影响热交换效率。所以查看这份多联机相关国标，会看见这样一个表，要求干球温度至少能满足43度时，室外机仍能稳定工作。市面上的大牌也都能做到。但问题是，这是实验室标准。比如这个干球温度，我查了查，可以理解成常说的气温，但限定是不受太阳照射。室外机在楼顶怎么可能不暴晒？为了防风防水，室外机就是个半封闭的盒子，电控、压缩机等模块运行就会发热，高温天运行，内部甚至能高达50多度。9月初，北方都过秋了，广东还热得像个红鸡腿，更不用说7、8月的夏天，天热，压缩机就得加压泵，更多冷媒，功耗剧增。有时为了不过热，可能还会降频运行自保，导致制冷能力变弱。这也是为什么天一热，外机就会很吵。高温下，电控会频繁降频，导致算力下降，控制反应慢，严重时会报错、烧板、宕机。如果把室外机的换热器做大，增加换热效果，就会挤占电控体积，影响控温能力。如果给电控多留散热空间或额外外置冷却系统，保证控温能力，又会挤占换热器的面积，影响换热，二者难以调和。这其实是炎热地区选购空调的隐藏陷阱，很少有厂商标榜真实抗温能力。这让我怎么办？比对各方产品时，我们发现美的新机 MDV9 似乎解决了这个问题，宣称43度真实环境，换热和控温能力也不会衰减。前期体验时，我特地讨教了他们的工程师，原来他们通过3明制式布局，把大功率器件分布在低温散热冷板的正反面，解决了高功率电控器件堆叠散热问题。在不影响性能的前提下，把电控体积缩小了70%，留出的空间正好可以加大换热器面积。全新的 G 型换热器最大310度覆盖，换热面积提高了32%，同等占地面积，换热器有效迎风面积大幅增加，远高于行业水平。而且他们还首创了低温相变冷媒管理技术，电控也有了自己的空调房，相当于以前电控散热靠水冷风扇，现在靠微型空调，20度到40度独立可调，规避高温天的各种情况，听起来很棒，这也是我心动的原因之一。但真正让我动心的还是因为省钱。空调制冷效果再好，太耗电也吃不消。理论上说，按照国家能效等级标准，级别越高越节能，照着买就是。多联机也一样。但问题是，这也是理论指标，是在实验室等标准环境测出来的。现实中，房间大小、朝向、灯光，甚至开门次数都能微妙地影响能耗。家里空间小，体感不明显，但一个楼有几十上百个房间，各种细微情况叠加，会浪费很多电。单看电费单，很难确定每个空间的真实数据。所以多数楼宇运营者被迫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默认一部分成本损耗。美的的思路是在每台室外机都标配电表和联网模组，新的传感器和电控技术配合毫秒级实时电量检测和云端算法，计算每平方米房间单位时间耗电量，用类似汽车的100公里油耗的单位面积能耗概念，替代旧参数，实时计算冷却1个平方的真实成本，省不省电一看就知道。这样和不同车型一样，10平米房间、30平米房，不同大小的房间的能耗也能放在同体系下比较，抵消空间差异等因素带来的偏差。过去几个月，我们的行政同事用手机就能查看每个房间的运行时长、能耗、用电量对比等等，结合实际情况和电费就能优化。如果其他同事忘了，通过 APP 也能一键开关所有房间的空调，非常智能。装修之初，我就希望一切能智能化的全都智能化，让人去做更重要的事。充电桩、灯光、窗帘能换则换，美的多联机作为其中一部分，目前体验下来非常不错。我相信等明年夏天高温来袭，我们会有比现在更明切、更好的体验。